咋啦？你俩要离婚呐？叔叔咋回事吧？啊，他怎么这样啊？我没看出来。确实挺过分的。然后呢？骂的真脏，那是得离。你还有啥要说的吗？他们？行，那离婚分财产呗。大型家具陶瓷碗1套啊，碗嫁给草莓，碗给期末。这罐头那一人一半吧，正好。气氛都到这儿了，吃个3口饭呗。不是，这刚吃完你俩就和好啦？服了，我可真多余。